离哥，大嫂，娘为何如此专注于抄经书啊？娘天天如此，抄好了经书就匆忙送去寺庙。娘从前也没有那么频繁礼佛啊，最近是怎么了？你过来。娘说，爹跟你大哥常年在外征战，想多抄点经书，祈求他们平安，也希望沈家可以早日团圆。我真不知道，娘要是知道爹跟大哥的事情，该怎么办？娘也是将门之女，我相信有朝一日，她若清醒过来，定会比我们更坚强，也更有力量。我只是感叹，爹竟然丧生在未央湖。未央湖是爹跟娘的相识之地，也是他们的定情之地。什么？未央湖是爹和娘的定情之地？对，就像是冥冥之中，爹跟你大哥就去了那里。我之前怎么从未听说过此事啊？你流落在外多年，不知道也很正常。我也是听你大哥提起的，都是些陈年旧事了。我想，也只有你大哥还有郑叔还记得。离哥，应该还有一个人知道。沈乐清，你想，父兄突然改道去了未央湖，之后就遭到了暗害，事情怎么会如此巧合？这件事情，定与沈乐清脱不了干系。那他人现在在哪儿？他自知我不会放过他，所以一早便离开了彭城王府。他这个人不会善罢甘休，我必须要把他找出来。卑鄙！想离间我与彭城王，做梦！我与彭城王之间的情感，是那么容易被撼动的吗？情感，多么可笑的两个字！我绝就不信。你这是在笑你自己吗？你与陆远之间，何尝又不是一种情感？只是你们狼狈为奸，坏事做尽。可是这世上，并非所有的人都和你们一样。我们沈家人定会团结一心，早日找出杀害我父兄的凶手。沈家团结，可笑！呸！你说什么？我不许你诋毁我们沈家的任何一个人。只怕一世英名的沈廷章和沈直，到死也没有料到，引他们进陷阱的，居然是他们一手抚养到大的女儿。沈乐清，对啊，你的亲妹妹，亲妹妹。我要的就是你这一句。多谢告知。你骗我！你竟然骗我！你最好慢点死，我会让你亲眼看着，丧尽天良的人，无论是谁，一个个都不会有好下场。娘，
今天紫荆陪您一起去好不好？我们俩一块儿也有个伴儿。不用啦，我今天啊要去听诵经，还要去寺里吃斋饭，这些事情就不用你陪我了。郑叔，快去准备一下，我这就走。好。不必了，郑叔。今日寺庙的诵经取消了，夫人还是改日再去吧。你为什么还赖在我家不走？我的事情何须你来过问？娘，既然今天没有诵经，那咱们改天再去，不差这一日，是不是？风儿今天告诉我呀，她想吃粽子。我们今天留在家里给她包粽子好吗？包粽子啊？嗯。行，那好吧。夫人，咱们去备料吧。你马上过来。好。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果然是沈乐清。这几日，要麻烦大嫂好好照顾娘了，千万别让她再去寺庙。我现在就去把她救出来。好。小气鬼，不就是一把剑吗？还宝贝成那样。我们家少公子长得好看吧？哼，是个人都比他好看，脾气还那么臭。哎，你别看他平时冷面寡言的，他以前可不是这样的。那时候啊，家里只要有他在，欢声笑语不断。他这个人特别重感情。你动的那把剑，就是他给长公子特意打造的。长公子？我怎么没见过？哎，北京大捷以后，长公子跟我们老将军回健康的路上，被奸人所害。从那时起，他就没走出来，这把剑就再没能送出去。怪不得，这么说是我做错了呗？哎，要不然你主动找他聊聊？哼，我怎么可能沦落到去跟这种人主动道歉？哎，你这么看着我干嘛？我才不去呢！哎，走吧，去吧。好吧，好吧，好吧，都怪我太善良了。我是真的挺想帮你的，但是，哎呀，我这腿迈不出去啊！走吧。你拉我干什么？哎呀，我这腿可沉了，迈不动了，你别拉我！你干嘛推我？哦，你为什么不接住我？谁知道什么东西飞过来？那么大个人，你看不到啊？你能不能别成天没事找事儿？你要是觉得无聊，就回你的盘古去。没规没矩的。我是没规矩，我娘死得早，我爹也是被人害死的。我从小就是一个没爹没娘的孩子，没有人教我规矩。不懂你就学。你愿意跟我说话啦？那个，我不知道那剑是你大哥的，对不起啊。我以后不会再碰了。小气鬼，你就是个小气鬼！
请问有没有见过一个姑娘，大概有我这么高，脸很瘦，眼睛很大？好像有，可能在那边。沈乐清，果然是你。哎，姑娘，今天有人来找你。啊，我知道，是位年长的夫人，对吧？不是，是一位年轻的小姐，她到处打听，说是沈将军的夫人常来寺庙，是不是与什么人见面？那你怎么说的？我看她一副兴师问罪的样子，怕是跟你有仇，就什么也没说。姑娘，你是不是惹了什么麻烦啊？多谢啊。哎，姑娘。你怎么来了？未经允许，为何贸然前来？是沈离哥，沈离哥已经怀疑到我了，现在那个住处是肯定不能回去了，请尚书令为我另觅他处。之前与你联手，是因为你刚好有我所需，而我刚好可以满足你的心愿。但现在我们的合作结束了，我希望从今天起，你就不要再出现在我的视线当中。尚书令，伪造家书的事情我可是为你做的，您不能过河拆桥，见死不救吧？您别忘了，您还有把柄在我手里。怎么，就凭着那些就想威胁我？你要知道，我想除了你，易如反掌。尚书令若除了我，现在马上就会有人把信送到彭城王的面前。有人，还会有人帮你吗？尚书令若不信，大可一试。沈乐清，你如此不念养育之恩，甚至还对最亲的人下手，你觉得我怎么会把你这种人看在眼里？只是利用你罢了。像你这样的人，根本没有必要活在这个世上。如果沈离哥可以惩处你，那会替你死去的爹跟大哥拍手称快。尚书令，你有什么资格说我？你又好到哪里去？拦截军报，暗杀朝臣，你简直就是衣冠禽兽！等哪天东窗事发，彭城王定会将你碎尸万段。恐怕不会有那一天。
爹，大哥，我把他带来了。沈离哥，你们到底要干什么？向爹和大哥赔罪。赔什么罪？娘要是知道你们把我抓过来，一定不会放过你。你还有脸跟我提娘？对，没错，是娘。当年你爹战死沙场，你娘带你投河轻生，是娘不顾生命危险跳入急流把你救了上来。你生命垂危，是爹。当年他刚从战场回来，身负重伤，却不惜跋山涉水去蜀地为你寻药。可是你呢？你口口声声叫着爹娘，背后却一次次的要他们的性命。他们怎么都不会想到，他们用性命救回来的，竟是一只索命的鬼！你不要血口喷人！我血口喷人？你骗娘抄经，然后踏字，用娘的笔迹给爹写信。我没骗他。那你和谢浩的勾结又作何解释？我早就知道你藏身于寺庙，我一直没有动你，就是要引你与他见面。沈乐清啊，枉我这么多年把你当做亲姐姐，你根本就不配当我们沈家的女儿。我现在恨不得一拳！你还没有过门，你有什么资格教训我？一个是你爹，一个是你大哥，你怎么忍心下得去手？你怎么忍心下得去手啊你？没有！住手！爹一生戎马，战功赫赫；大哥青年英才，驰骋沙场，何等的威风！他们可以死于战场，死于敌手，但绝不能就这样死了。你从小便得到了爹娘，还有兄长的疼爱，你为什么如此不懂得珍惜？为什么要这样将一切破坏殆尽？给你一次机会，当着爹和大哥的面，自我了断吧。你在干什么啊？佳儿，你想干什么？娘，你想对我的佳儿做什么？娘，我告诉你，不要用你鹏城瓦侧妃的身份来压我，我不怕你，我不怕你。娘，佳儿，不怕啊，有娘在，谁也伤害不了你。娘，他不是佳儿，他是沈乐清。你知道他到底做了些什么吗？我不想跟你说话，我们走。你看看这是什么？这是怎么回事？这一切都是沈乐清害的。他骗娘日日抄经，然后模仿娘的字迹给爹写信，爹和大哥这才娶了未央湖。最后，爹和大哥落入了奸人的圈套，被奸人所害。娘，爹和大哥已经不在了。不可能的！你这个坏女人，你想害我的佳儿，你还要骗我，你这个坏女人，你还想骗我！
夫人，你还想骗我？我们先下去，先下去啊！她是个坏女人，先下去。她想骗我。啊，娘，姐，李哥，娘，她才是佳儿，你为什么就不相信我们呢？爹跟沈之，他们就在这儿。不会的，将军，侄儿，这怎么回事？这怎么回事？郑叔，把娘带下去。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不要，不要！娘，带下去！怎么回事？这怎么回事？将军，将军！爹，大哥，今日不清理门户，誓不为人。沈离哥，我恨你，死不悔改。沈峰，送他去廷尉。我的佳儿才不会害他的父兄！你这个恶人，你这个恶人！还我佳儿！还我佳儿！坏女人！还我佳儿！还我佳儿！李哥，你做的没错，沈乐清他不该留。若你私底下处置了他，娘知道了，照样也会受到刺激，倒不如让他看清一切，或许会更好。你要相信他，他会挺过来的。将军，你快回来！我们的家快被人害死了！大嫂，你先回屋歇着吧，我在这儿守着娘。我相信她。好。
你要和我一起把给爹祈福的经书抄完以后，娘再来。这是娘给你抄的经书。哎，你怎么就练这一个字儿呀？这一切都是沈乐清害的，他骗娘日日抄经，然后模仿娘的字迹给爹写信，爹和大哥这才娶了未央湖。夫人，我知道沈乐清的事，您定是很伤心，但是我必须要这么做。您可以打我，您也可以骂我，哪怕您一辈子都不想再见到我，都可以。我不奢求您能原谅我，我只希望你能理解我对不起。李哥，你叫我什么？我叫你李哥。记起来了吗？娘错了，娘记起来了。娘记起来了，记起来就好，所有的一切都过去了，娘记起来就好。
娘，一切都过去了。是啊，都已经过去了。以后我们一家人好好的在一起，再也不分开。爹和大哥也会保佑我们。多谢四哥。怎么今天心情这么好啊？是啊，一切都过去了，娘终于记得我了。四哥，我等这一天等了好久。从今往后，我又可以吃娘亲手做的结饼，也可以喝她亲手做的莲子羹，还可以每日听她唤我离歌，离歌，离歌。那个沈乐清啊，他是多行不义，自食其果，所以你不必有什么愧疚。相信父兄在天之灵，定会得到慰藉。可是还有谢浩，我们一定不会放过谢浩。但是最近你要多加小心，你抓了薛球，又除了沈乐清，我担心他会对你不利。我就怕他不出手。不过四哥你放心，我自然会小心的。啊，对了，风儿还在承修阁等你呢，只是千万别跟他置气，他是小孩子嘛。他是我弟弟，我跟他置什么气啊？那我去了。殿下，沈峰被奸人所迷惑，错怪了殿下，请殿下恕罪。起来吧，风儿。还有许护卫，对不起，是我太冲动了。沈将军千万别这么说，当日的情形万也怪不到你，倒是我，身为一个暗卫，居然这么不小心，闹出这么大麻烦。风儿，在这承修阁，我叫你一声风儿。无论你做错什么，我都可以包容你，因为我们是亲人。但是在知见殿，在朝堂，你是沈将军，你要继承爹和大哥的遗志。新政之路，我们还会面临许多阻挠，我们需要相互信任，这样才能坚定地坚持下来，才能让爹和大哥不白白牺牲。沈峰，万死不辞。谢浩这么做，就是为了要阻挠新政。他越这么做，我们就越要坚持。虽然你还在校期，但是我希望你能去几个试点地区去暗访，以防他们作乱。新政，也是爹和大哥的遗志。我若能做些什么，他们也定会欣慰。殿下放心，我会尽快去。不要声张，悄无声息。大嫂，你怎么穿着我大嫂的衣服啊？我找了你半天。大嫂说我的衣服太扎眼了，就让我穿她的衣服。谁是你大嫂呀？就你这样，半点大嫂的端庄大风都没有，穿上来更是扎眼。哼，你懂什么？
大嫂还给了我这个玉泥坊的红宝盒，说是用狼牙石胆以水非法的古法制成，专攻宫里的呢。这种好东西啊，你肯定是不知道。你说我用完以后，这皮肤会不会像玉一样啊？会，像玉一样。大嫂的东西自然是好的。大嫂让我带你出去走一走，你去不去？不去算了啊。啊，去的，你等等我。我要这个了，走吧。好，慢走啊。姑娘，来份包子吧。好，给您钱。试一试，射中即送小物件。姑娘，试一试吧，射中即送小物件。我想要那个金色的木偶。哪个木偶？就是那个。姑娘真是好眼力，金色的木偶需要连续射中3次靶心，然后它就是您的了。无聊，我们快回府吧。只要射中3次木偶就归我了，这对你来说不是很简单吗？你射到我就跟你回府。你说的啊。公子好剑法，只要再射中最后1次，木偶就归您了。哎，中了！公子真是剑法如神呐！射箭的样子还挺帅的。公子真是太厉害了！这个木偶是您的了。我们回家吧。世伯，哎，世伯。哦，世伯，您怎么在这儿？啊。老爷，沈乐清事发败露，已被沈家清理门户。这个李妃果然够狠。后边的事情安排了吗？已有安排，老爷放心。泪如小小无边织，痛到风花雪月与你，用尽这一生的眼泪换不解语，待天开运气再浪迹。此刻各司切切操心志，爱抚到笔尖巧与理，踏破这一刻的生死绝尘而去。